哎，猫，哦，我们在飞龙的阿嬷，飞龙的阿嬷都是白白的，什么都看不到。飞龙阿嬷，今天应该是到不了飞龙妈妈了啦。瀑布全段出发了，就是那个陈浩，这次要把那个陈浩画面要剪多一点。感谢陈浩载我们上来。等一下就这边一路往上，就到睡觉的地方了。我怎么会在这里？我半夜没有在睡觉。我想睡觉。现在刚起灯，大概快十分钟，然后我们要沿着去大小鬼湖登山路线。现在是应该六点多吧，五点多，六点。然后预计三个半到四个小时到1700。OK。西降日常重穿。这边也不错哎，这个营地棒。在飞龙瀑布的上段，最后的人线，它下切溪谷了。等一下我们就会到飞龙阿嬷的上面了。哎，来看一下飞龙的阿嬷。最后的阿嬷。好，还好还好，还好溪谷现在看起来是有水的，不是完全干的。太感动了，罗神大大。已经不讲话了。有时间。走了。怎么可能跳不了位？跳不了位。第二步哦。好。飞龙的洲嘛。这好漂亮哦，好漂亮哦。这。清澈的蓝色，可是深潭，好像要游泳了。迷雾中的阿美学长，性感的坐在岩壁上，抽一根烟。心灵都得到慰藉了，就不会冷了。对，不会冷的。拜拜，走嘛，拜拜，可以走嘛。
在飞龙瀑布上有发现温泉的。大哥，你看这边温泉，哇、哦，好舒服的感觉啊！左躲右躲还是躲不过。哦、游泳池哎，温泉游泳池哎。赵大哥不想理我，走吧，走了。今天飞龙的上段有一个非常漂亮的景观，虽然说我看到这边有点害怕，有点想死。啊，前面是峡谷深潭。跟我说，这个雾跟叶酱有什么差别？看不到叶酱了哦。好，我们先去前面处理看看。学长在辛苦的打坐，我来吃品客。啊，学长来来来，学长来，来来拿一点拿一点。啊，哎呀，补充一下，咸的咸的，孺子可教也啊。品客一定是溪谷的好帮手。哇、哦，来来来来来，掀起来，掀一个都有力量了。好，学长有力可以继续了，我就继续吃饼干了，等等见。好，我们刚刚那边下来就是这里，然后转过来。一步向海一步，应该就可以到西闯了。阿妹，我们终于可以扎营了。帅，等等见。石头，阿妹说小虫子怎么办？阿妹学长跟阿宝学长在造房子，盖房子，他们在做地基，盖他们的那个。那原住民的房子叫什么名字啊？石板屋。石板屋，石板屋，他在盖石板屋。原来石板屋是这样盖的。今天是第三天，我们在飞龙的上段，大概海拔1050左右吧。好，现在今天继续下切，准备去找飞龙的百米瀑。在飞龙上段海拔大概1050米的地方，这有一个很像海神宫布丁池的地方，大布丁池。阿宝教练也在直播啊，大布丁池，海神宫布丁池。Hello， 艾米易若成，泡水了。啊，早上真的超级冷，啊，每次的早上都好冷，没有一次不冷的。然后冷完之后走一走又超热，那我们现在走已经把西床就是。干的部分大概走了快2公里，1.5吧，1.5公里。然后现在后面慢慢进入我们的峡谷段，啊，那个小峡谷出去之后就可以看到飞龙他妈妈。OK。
这里，这个飞龙中段的主瀑。然后今天大家都辛苦了，因为今天寒流来的第二天，不知道大家都很冷也很累，所以尽快加速脚步下去。然后太阳不见了，完蛋了，他们等下会更冷。好，等等见。赵大哥，呜，130米，够了够了。飞龙的妈妈，妈妈有多大心？87米。你知道为什么开头怪怪的吗？因为剩我们两个夜降，夜降重装飞龙，没有错，因为今天水小了，不然我们应该会扎营或者是上街回去，就不会再过夜了。啊，因为今天水小，所以夜降出去玩玩。OK， 没有问题。然后呢，我们又回到了最初的地点了。我们原本之前下飞龙的时候都是在这边下切到这边，然后继续走。那我们今天预计两个半小时把它走完。Go！ 学长游快一点啊，天黑了。Hello， 我们现在要等阿梅下来，我们就结束今天的徒步飞龙了，最后的飞龙徒步。应该看不太到，刚刚阿梅在上面那个亮亮的，就是阿梅。我们阿梅学长要下来了。慢慢，嘿，来，再过来，直接过来。阿美，哎，学长，哎，来，直接抓过来，来，卡住了，刚刚好吗？对啊。好，你先等一下哦，我帮你。好，我们暂时录影。学长，哎，心情如何？开心。还行。开心。开心耶。有开心。还好我们之前来要打这个点。OK， 行程结束，完美。学长说拜拜，然后盖上我的镜头。好。好，各位，我们终于完成所有的关卡了，飞龙瀑布 KO。现在在走回去的路上，我们不是只有随飞龙瀑布哦，是飞龙瀑布他妈妈的妈妈，还有他的妈妈，就是飞龙的周妈，都锤完了，2天3夜 ，KO， 这一段峡谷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的有趣，如果有机会，真的可以再来。
但是不会是今年，今年不会再来了。好，谢谢所有的队友，谢谢阿梅，谢谢 Ivy， 谢谢洛杉，谢谢一翰，没有你们，我们今天也不会这么顺利。大感谢。好，拜拜。